秋冬季节反复咳嗽，不一定是肺的问题，可能与胃有关。大家好，我是曹桂琴，行医40多年的中医大夫。东北的天气啊，这几天是急转直下。国庆假的前2天呢，大家还都穿的是短袖，而第3天就开始穿起了棉袄。冷空气一来，咳嗽就容易高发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讲讲秋冬季节咳嗽的问题。提到咳嗽呢，很多人想到的是肺发炎了，支气管发炎了，甚至是有结节囊肿了，都可能会引起咳嗽。但是呢，我想说的是，并不是所有的咳嗽都和肺有关。中医有句话叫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也就是说，人体的五脏六腑有问题、有疾病，它都有可能引发咳嗽的症状，不单单是肺脏的问题才引起咳嗽。前几天我看诊过一位患者，是反流性胃炎、反流性食管炎的患者。他的症状呢，除了正常的胃胀、胃痛、反酸、烧心等，还有打嗝、嗓子发痒、咳嗽等情况。一开始呢，当作是肺咳，调理了很久都不见效。我给患者从胃上调理，最终解决了咳嗽的问题。那么我们怎样去治疗呢？我们通过清胃热、清肝胆之火和降胃气、调达肺气，就能够很好的去解决他的这种胃部的灼热。那么这就叫做寻病因而治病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确的判断咳嗽是哪个脏腑引起的，然后再对症下药，自然就解决了咳嗽的问题。生活中大家都有这个习惯，自己出现了一些症状，就会对应症状自己去药店买点药。运气好的呢，可能吃了药以后就好了；运气差的呢，就是吃药也一直不见好。其实呢，这并不是运气的问题，是没有对症。我们一定要找出病因，抓住病机，这样才能够很好的从病根上解决这类问题。今天是讲到了胃引发的咳嗽，以后呢，我还会跟大家讲其他脏腑引起的咳嗽该怎么办。好，今天的节目就讲到这儿。如果你有类似的问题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